卡努持续增强掌胖，冲绳群岛如临大敌，台风暴风圈也扫向北台湾。气象局预计8月2号下午5点半发布陆上警报。明天深夜呢，大致上会来到距离我们最接近的这个时间点。那在它的暴风范围的影响之下呢，可能在明天就是白天就有机会接触到台湾的这个本岛的陆地。所以说，在陆景上面的评估的话，我们预估在今天的下午到傍晚左右，也是有机会发布到陆上的警戒。随着卡努逼近，迎风面北部地区已经出现间歇大雨，尤其北基宜4地区是降雨热区。根据气象局统计，8月1号到8月2号上午9点累积雨量，新北土城侧站129毫米，北市大屯山123毫米，其他地区也都有破100毫米。像中部以北这一带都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，主要中部以北是在沿海，而在竹苗这一带的雨势会比较明显一些。这主要是在今天清晨的部分呢，在竹苗这一带有比较明显的回波发展。那累计雨量呢，苗栗有来到114毫米左右。而这样子外围环流的影响呢，在今天白天都会持续，甚至到了晚间。这波雨势恐怕连下整周，周三北部降雨持续，中南部留意短暂阵雨。周四台风靠近，整体雨势扩大，东南部还可能出现焚风。到了周五，台风看似离去，但西南风带来的水汽威力也不容小觑。依照欧洲、美国及德国模式来看，未来5天雨量预测，不止北台湾，连中南部也一片紫红。未来48小时的降雨趋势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些细节，也就是说，到了今天晚间开始，北台湾还有中南部的降雨增多。前气象局长郑明典也po文指出，目前台湾已经被外围环流影响而下雨，卡努有长命台条件，不过台风离台湾还有一段距离，提醒民众把握缓冲时间，提早做好防台准备。记者刘佩、黄宏宇采访。